右脚先叠进半步，随即两脚向左大门跳起，垂尾从中向外，再从右向左格击。右脚先叠进半步，随即两脚向左大门45度起跳，两脚落地，左脚在前，垂尾从中向外，再从右向左格击，垂尾上翘，目视垂尾。步行不变，两手握锤，从上向下捆压，锤中间部分紧贴于腰肚。步行不变，两手握锤，从上向下捆压，锤中间部分紧贴于腰肚，锤尾朝向斜前方，两眼目视锤尾方向。锤微后拉，然后再向前翻锤刺出，同时右手食指压在锤杆上。步行不变，锤微后拉，然后再向前翻锤刺出，同时右手食指压在锤杆上，两眼目视锤尾方向。左脚向右脚门跃跳，右脚跟进在右前，垂尾从左大门向下向右小门挑起，左脚向右小门跃跳，叉步过右脚落地，右脚跟进在右前，垂尾从左大门向下向右小门挑起，左手握锤步贴于腰肚，两眼目视垂尾方向。步行不变，两手握锤，从上向下捆压，左手握锤步紧贴于腰肚。步行不变，两手握锤，从上向下捆压，左手握锤步紧贴于腰肚，锤尾朝前，两眼目视锤尾方向。步行不变，锤微后拉，然后再向前翻锤刺出，同时右手食指压在锤杆上。步行不变，锤微后拉，然后再向前翻锤刺出，同时右手食指压在锤杆上，两眼目视锤尾方向。右脚向中门进一步，然后垂尾翻转向前下方捆压，右脚向中门进一步，左脚跟进，右脚向中门进一步，然后垂尾翻转向前下方捆压，垂尾斜向下，目视垂尾。身体右转，垂尾从前下方向右前上方挑起，垂中间部分紧贴于腰肚。身体右转，垂尾从前下方
向右前上方挑起，锤中间部分紧贴于腰肚，锤尾斜朝上，两眼目视锤尾方向。步行不变，两手握锤，从上向下捆压，锤微后拉，然后再向前翻锤刺出。步行不变，两手握锤，从上向下捆压，锤微后拉，然后再向前翻锤刺出，同时右手食指压在锤杆上，两眼目视锤尾方向。右脚向前进一步，左脚跟进，然后锤尾翻转向前下方捆压，右脚向前进一步，左脚跟进，然后锤尾翻转向前下方捆压，锤尾斜向下，目视锤尾。两脚尖微摆，锤尾从前下方向右前上方挑起，锤中间部分紧贴于腰肚，步行不变，锤尾从前下方向右前上方挑起，锤中间部分紧贴于腰肚，锤尾斜朝上，两眼目视锤尾方向。步行不变，两手握锤，从上向下捆压，锤微后拉，然后再向前翻锤刺出。步行不变，两手握锤，从上向下捆压，锤微后拉，然后再向前翻锤刺出，同时右手食指压在锤杆上，两眼目视锤尾方向。右脚向前进一步，左脚跟进，然后锤尾翻转向前下方捆压，右脚向前进一步，左脚跟进，然后锤尾翻转向前下方捆压，锤尾斜向下，目视锤尾。身体右转，锤尾从前下方向右前上方挑起，锤中间部分紧贴于腰肚，身体右转，锤尾从前下方向右前上方挑起，锤中间部分紧贴于腰肚，锤尾斜朝上，两眼目视锤尾方向。步行不变，两手握锤，从上向下捆压，锤微后拉，然后再向前翻锤刺出。步行不变，两手握锤，从上向下捆压，锤微后拉，然后再向前翻锤刺出，同时右手食指压在锤杆上，两眼目视锤尾方向。
右脚向前叠进步，左脚跟进，锤尾从上向下在左前下方点击，然后两脚向前叠进步，锤尾向前下方刺出，右脚向前叠进步，左脚跟进，锤尾从上向下在左前下方点击，做金鸡啄骨的动作，然后两脚向前叠进步，锤尾向前下方刺出，锤尾离地约五寸，目视锤尾。两脚向前叠进步，两手握锤从左下方向右前方挑，做天关的动作，两脚向前叠进步，两手握锤从左下方向右前方挑，做天关的动作，左手握锤部分贴于左腰际，两眼目视锤尾方向，右脚外摆，左脚向前进一步，侧身身体下蹲成平马，锤头由左后方向外向内向下扫击，右脚外摆，左脚向前进一步，侧身身体下蹲成平马，锤头由左后方向外向内向下扫击，做地闸的动作，目视锤头，右脚跟外旋，左脚后退一步，向后斜侧身，身体微蹲，然后做秋风扫地，右脚跟外旋，左脚后退一步，向后斜侧身，身体微蹲，锤尾由上向外再向左下方弧形运动，然后做秋风扫地，两脚微进步，继而做虎尾缠锤，先大圈后小圈，两脚微进步，继而做虎尾缠锤，先大圈后小圈，锤中部贴于腰肚，目视前方，锤下压回拉，然后再翻锤向前刺出，步行不变，锤下压回拉，然后再翻锤向前刺出，刺出两下做白蛇吐信，转身，左锤头向后戳击，右锤尾贴于右前胸及手臂上，两手水平持锤，左脚横开出一步，左手下滑握锤头，右手下滑握锤下三分之一处，从右向左前方斜脚劈击，两腿呈弓步，目视斜前方，
右脚向右脚门踏出一步，锤从左向右向上滑弧踢锤。继而顺时针滑弧，锤尾在最高时突然向下捆锤，捆锤时为下蹲四平马。右脚向前进一步，左脚跟进，然后锤尾翻转向前下方捆压，锤尾斜向下目视锤尾。身体右转，锤尾从前下方向右前上方挑起，锤中间部分紧贴于腰肚，两眼目视锤尾方向。步行不变，两手握锤从上向下捆压，锤微后拉，然后再向前翻锤刺出。右脚尖外摆，左脚向前进一步，锤头从左后方向右前方击打，锤置于身体右外侧。左脚尖外摆，右脚向前进一步，锤尾从右后方向左前方击打，锤置于身体左外侧。锤逆时针的滑圆，同时勾右脚，然后落地进步。
翻锤向前刺出，做勾脚捆杀。右脚向前进一步，随后两脚向前跳起进步，然后锤尾翻转向前下方捆压，锤尾斜向下目视锤尾。身体右转，锤尾从前下方向右前上方挑起，锤中间部分紧贴于腰肚，两眼目视锤尾方向。步行不变，两手握锤从上向下捆压，锤微后拉，然后再向前翻锤刺出。左脚尖里扣，右脚后退一步，锤回拉至左侧，然后再向右拦击，锤头朝上，锤尾朝下。右脚尖外摆，左脚向后退一步，反转锤，使锤尾朝上，锤头朝下，然后从右向左横格。退右脚，长左弓步，锤水平横在胸前，然后从上向下按压，置于膝前，目视前方。退左脚，长右弓步，锤从下向上水平下起，置于头顶上方。退右脚，后转身270度，左手握锤部分贴于右腋窝后，右手握锤下1/3处，向后做上盘平扫锤。右脚向左平开一步，左脚起步，下蹲长左弓步，锤尾顺时针滑弧，向左大门做下盘下扫锤，锤尾离地面约5寸。右脚向右前方斜跨一步，身体下蹲成右弓步，锤尾从左下方向右伸出，突然锤尾上翘，做太弓钓鱼。左脚收入半步，右脚归中半步，锤尾顺时针滑弧，做秋风扫地。
两脚微进步，继而做虎尾缠锤，先大圈后下圈，锤中部贴于腰肚，目视前方。步行不变，锤下压回拉，然后再翻锤向前刺出，刺出两下做白蛇吐信。退左脚，收右脚，虚步计脚，锤回拉至身体前侧，请锤收势。收右脚，身体直立，右手握锤置于身体右侧，锤头着地，目视前方。